记者林怡章嘉义报道，嘉义县副县长吴方明日前曾在媒体前表态将选嘉义县长。今天县议会定期会中，副议长陈怡月认为吴方明是政务官，在县府中不管人事还是经费都有影响力，若要参选县长应有担当辞掉副县长。吴方明则说，到目前为止参加跟县府有关活动从未提起参选及拜托乡亲，会遵守行政中立规定与分析。陈怡月对吴方明说，你手中有县府资源要参选县长，我认为这个位置不对，不管是公务车人事或经费等，不可能在过程中都完全没用到县府资源，既然有心劝县长就辞职。吴方明说，是朝选县长的方向，过程为动用县府资源规定清楚，所有人都可用最严格的标准检视，他强调并没有恋战权位，都照规定办理。嘉义县议员吴思荣则表示，也有公所科长将参选议员，是否有用到公家资源或是上班时间从事选举活动，要求人事单位调查。嘉义县府人事处长刘灿庆说，公务人员登记参选，自候选人名单公告至投票日应照规定请假，也可追诉责任，如果是私人行程就要请假，若无请假可用旷职论处，会要求人事与政风单位调查。